你就看看这个洗衣机脏成这样，能把咱们家的衣服洗干净吗？不会越洗越脏吗？看看这些污渍。洗衣机清洗在网上真的有很多清洗方法，我们是否花了钱也没有达到自己所预期的那个效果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依旧是你们喜欢的大瑞瑞。今天呢又来给大家分享洗衣机清洗的方法。不要看着外表挺干净的洗衣机，咱们把内桶打开，这个内桶咱们看着也是锃光瓦亮的，看着是挺干净，但是其实内部真的很脏很脏。接下来呢，我就把这台洗衣机拆解开，顺便呢让大家看看这台洗衣机内部脏不脏。我的天哪，这个洗衣机也太脏了吧！哎呀，看到了吗？这台洗衣机呢，咱们就都已经搞定了。来给你们看看这些细节，看看这个胶圈上面，全部都是泥呀，看到了吗？然后是这个洗衣机内桶的夹层里面，看到了吗？正常的话是这个颜色，现在呢，这里面都变成黑的了。这3个全部都是黑的。看看这个内桶、三脚架，还有这个外桶，这是这个洗衣机的后半部分，是不是更脏？现在呢，穿上这款高卫防护鞋套，耐磨抗用，不用脱鞋。冬天咱们就可以方便的清洗家电了。这样每次在清洗的时候就不会把鞋子、裤子打湿了。天气这么冷，脚一直泡在水里会很难受的。清洗好了，看这一片全是，这是清洗好的内桶，都发光了。开始组装。Later， 这台洗衣机呢就已经全部清洗组装好了，来看一下，试剂没问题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有异味，而且呢穿在身上特别的痒痒，这就说明你家的洗衣机内部肯定是非常的脏了。建议大家呢每1个月使用泡腾片，搭配咱们洗衣机上面的筒字节进行免拆清洗一下，然后每1年到2年呢，找专业的清洗师傅进行深度清洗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给我留个双击，留个关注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家电清洗，为您的生活保驾护航。